儿子，我终于见到你了，足足有50多年了。20多年吧。20多年，我想得有50多年了。你真想死我了，儿子！不，我叫王世仁，大牛来这儿全是靠我的帮助才找着您的。啊，你是我们的恩人。不，没有你，我们父子还不能团聚呢。你说，我怎么感谢你？这样吧，明天来我公司上班。你想要什么工作？扫地干不干？要不看厕所？不是伯父，其实我在大牛身上花了不少钱。钱啊，钱不是问题。要多少？你说话。500万。不是用不了那么多。嫌少啊？给你1000万。1000。5000万。5000万。我想想啊，我没见过这么多钱。来人，抬进来钱来，让他见识见识。伯父，这个不对吧？这个啊，是不对，是不对。5000万。钱。干嘛呀，仁哥？大牛不是，大牛，你准备准备，今天带你找你爸去啊。他回来了。回来了。你在哪见到他的？在梦里。啊？哎，乐乐，你坐。哎呀，坐我脚了，往哪摁呢？这是。仁哥，你睡觉还带枪呢？还是盒子枪？什么乱七八糟！下。我先走了。哎，你有事说事儿啊。大牛，这手套送给你，这是我织的，我看你手冻得不成样了，戴上这会好一点。哦，谢谢你啊，乐乐。你今天不是要去见你爸爸吗？祝你好运啊。嘿，干嘛呀，仁哥？你是不是喜欢我妹啊？哪有？不承认？有没有？没有。没事，喜欢就追啊，我支持你。哎，你有妹妹吗？没有啊。让你妈给你生一个。我妈死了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爸也死了。让他们天堂团聚吧。拿酒去。哎，好嘞。哎，算，大早上起来了啊，就说说。哎，对了，你要真追我妹啊，有什么需要我帮忙，你跟我说啊。哎，好嘞。不，没有，不用。还不承认呢？你看。哎，对了，你以后也别叫我仁哥了，就别叫我人了，光叫我哥就行了啊。哎，好嘞，不是人。什么不是人呐？叫哥。哎，好嘞，哥。我进屋换件衣服去，收拾收拾，一会儿找咱爸去啊。咱爸？对啊，你喊我哥，你爸不就是我爸吗？我爸死了，你妈也死了，他们天堂一团聚，咱们就亲哥俩了吗？懂了吗？不懂。不懂问李洪仇去。李洪仇谁呀？你紧张什么呀？你等这么长时间，不就等今天了吗？我从来没见过我爸呀。嗨，他抛弃你跟你妈这么多年，你今天跑过来见他，他应该紧张才对。你紧张？这是什么呀？咱俩的账呀，我再核对一下。
儿子，爸爸20多年了，终于见到你了。王总，我不是大牛。哦，儿子，爸爸终于见到你了，20多年了，都长这么大个子了，这么多年，我一直惦着你和你妈呀。来，坐，儿子。对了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大牛。怎么还叫小名啊？我给你改个名字。啊？我叫王千万，你肯定比我有出息才对。那就叫王万万。王万万。哎，王万万，要不王万亿？王万亿。就冲你这个名字，以后也是个亿万富翁，世界首富。哎，伯父，我叫王世仁，是大牛的朋友，他来这儿全是靠我帮助才找着您的。哦，谢谢啊！老板，警察来了。什么事儿？还是上次那个事儿，他们怀疑你诈骗来着。这次来了好多警察，说要把你带走呢。还有好多警车，飞机都来了。还有飞机？是电视台的，这事儿闹大了。哦，走，过去看看。不是，仁哥，怎么办啊？这个大牛，你扇我，我是不是又做梦了？扇你？扇我，快！仁哥，真扇呢？扇！哎呀，是这么疼啊，不是做梦啊！你还扇呢？没，我知道我不做梦了。你看，哎呀，那你，快走，快！歇会儿。我们跑什么呀？你没看到警察找你爸吗？我们又没犯法。你爸犯法了呀！你是他儿子，万一抓你怎么办？你不有盒子枪吗？子弹都打完了。他犯法干我们什么事儿啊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是我看着警察就害怕，可能上辈子做亏心事做多了。你这辈子没少做亏心事儿。说什么呢你？哎呀，钱呢？哎，我那5000万呢？什么5000万？ 5000块，算了，那账5000块钱没了。对不起啊，仁哥。那要不这样吧，你先记着账，等我以后挣钱，我立马还你。你1毛钱都没有，你怎么挣钱啊？钱？哎，我钱包呢？哎呀，完了，肯定刚才跑太急了，给掉了。那走吧，回去找吧。行了，别傻了，这什么年头了？别说钱包了，丢面包都有人捡。哎呀，这怎么办？那不给乐乐打电话，让他送钱过来。哎，没电了。你这么久，这怎么办啊？哎，大姐你好。什么大姐？这伪娘。大哥你好，我们俩钱包丢了，就差2块钱回家是吧？你怎么知道的？像你这种人我见多了。没用，肯定以为咱们是骗子呢。可我们不是骗子呀。你长得就像骗子，长相决定命运，知道吗？走吧。行，怎么还没到？我感觉我们还在原地呢。是吗？哎呀，我怎么感觉走好远了呢？不行了，这样走回去得走好几个小时啊！咱俩得想办法挣钱。咱俩这怎么挣钱呀？唱歌，我以前拿过歌唱比赛亚军的。是的，虽然只有3个人参加，那好歹也是第2名啊。 3个人参加就去了俩。来吧！各位乡亲父老，正所谓在家靠父母，出来靠朋友。今天小弟钱包丢了，没钱回家，特地在此献上一首神曲，
希望大家慷慨解囊，有钱充钱，没钱给信用卡也行。好，下面我开始唱了，谢谢大家，掌声鼓励。仁哥，好像就一个观众。一个观众不是观众，行，唱了啊。哦哎，啊他的啊他的啊他的这个刀，啊他的啊他这个刀，哦啊哎啊他的啊他的啊他这个刀，啊他的啊他这个刀，啊哦哦哦哎呀哟，哎呀哟，啊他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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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刀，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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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刀，哎呀哟。仁哥，你看你把人小孩都吓哭了。什么吓哭的，肯定是感动哭的。像我这种歌声，他一辈子听不了几次。那现在怎么办啊？完了完了完了，我是没招了。还有办法？你有什么办法呀？卖唱不行，咱可以卖舞嘛。哎，我忘了你会武术。哎，这招行，这招行。哎，好多个。不行啊，这卖唱也不行，卖舞也不行，咱哥俩只能卖身了。啊？仁哥，我衣服里还有虫子。啊？哎呀！正所谓在家靠父母，出来靠朋友。哎，大姐你也来了，哎，不是大哥，今天我们在这打一套自创的牛拳，大家有钱给钱，没钱给信用卡也行啊。大妞，可以呀、你终于牛了一回啊！啊！我姥姥从小就说，有手有脚就饿不死人。走吧，仁哥，我们坐公交车回家吧。坐什么公交车啊？这20多块钱够咱买辆车的了，走，买辆车去。啊，走走。哎呀，家真好！哎呀，回家了。哎呀，傻胖。怎么了你们？哎呀，说来话长呀。今天这一天可把我累够呛，折腾死我了。哎呀，仁哥，什么时候再去找我爸呀？还找？上哪儿找？上监狱里找啊？哎，行，过2天再说吧啊。我先歇歇啊。哎呀，累死我了，我回屋了啊。哎呀，回家赶全身。哎呦。到底怎么了，大牛？今天我见到我爸爸了，可是他被警察带走了，说怀疑他诈骗。怎么会这样呢？这也太巧了。哎，没事儿，不是说怀疑吗？没准儿他还没犯法，你乐观点儿。乐乐，我是不是很没用啊？怎么这么说啊？我长这么大了，还不懂怎么挣钱。我姥姥生病了，我也没钱给她治。她这辈子都没出过我们县城，而我最大的梦想就是带她环游世界。但是我知道，梦想
只不过是做梦想想，基本是不可能啊。所以，我想如果我挣了钱，就首先给他买一台电脑，因为我听说上网能看到全世界。如果那样的话，即使他不出门，他也能看到全世界。大牛，我相信你，只要你有决心，肯定能成功的。谢谢你，乐乐。我来到这个城市，就只有你一个朋友。如果没有你的话，我真不知道我会怎么样了。别这么说啊，一切都会好的。哎呀，这沙发真舒服，真舒服。哎呀，我回不了，回家真好，家呀。哎，你好，啊，是我，啊，对对对，我刚才给您打电话了，啊，你们王总在吗？啊，就王千万。哦哦，哎，好嘞好嘞，哎，再见再见。看来这招财猫变成死猫了呀，不给力呀，得跟他算算账。大牛，哎，大牛，来来来来，坐下坐下坐下。仁哥，什么事儿啊？是这么回事儿，你看啊，你爸基本已经出不来了，你也见不着他了。我觉着啊，你也别在这耗着了，你先回家看看去。但你走之前呀，咱们那个账，咱们结一下。上回咱们算的这个是，哎，你好，哎，是我，对，上市，哎呦，哎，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哎，再见再见。走走，账不用算了，走找你爸去走。我爸不是被抓了吗？听说没事儿，放出来了。走走走，真的？走走走走，快！那我赶快去找他。伯父，您没事了吧？我没事，我会犯什么法？虚惊一场。哎，大牛，哎，给我说说这几年你妈的事。我妈很年前就死了呀。死了？啊？不对呀，前段时间我听人说，她还当了小学校长呢。不可能，我妈不是老师啊。你妈是不是叫何宝仪？我妈叫曾庆梅，你们会不记得了吧？你妈叫曾庆梅，我的前妻叫何宝仪，她在上岗村教学，这我怎么会搞错？我们是田中村。这么说，你找的人不是我，你不是我儿子。不是伯父，您不就是王千万吗？王千万，叫王千万的人多了去了。小伙子，你找错人了。不是吧？不是爸，我真不是你爸。这样吧，你们先坐会儿，我还有事儿，一会儿该走你们就走啊。这都什么活儿啊？这是，我是不是又做梦了？还来是不是？还怎么了，大牛？没事儿。大牛，你在干嘛？哦，我打算回家。哎，虽然王千万不是你爸，但你爸还在这儿，你不找他了？来了这么多天了，也不知道姥姥怎么样了，毕竟她还生着病呢。我打算先回家，其他的以后再说吧。哦，对了，这段时间多亏了你们的收留和照顾。这个小羊是我特意买来送给你的。你哪来的钱啊？上回我和仁哥在街上卖舞，挣了好几十块呢。仁哥把钱都给我了。你别看他表面上看上去很坏，其实我知道，他也是个好人。
牛，这是1万块，你拿着吧。你给我这么多钱干什么呀？你不要给姥姥治病吗？这1万块是我攒的，虽然不多，但是可以解燃眉之急啊。不行不行，我不能要你的钱。傻啊你，就当我借你的，你还要还的。哎，干嘛呢？你们这是？何妈，那大妞要走了。哦，我听二人说了，大牛，你还是没找见你爸，对吧？这段时间以来，承蒙阿姨您的收留和照顾了，谢谢您。没事儿，别客气。乐乐，跟我进屋。哦。你们是不是在谈恋爱？没有啊。那你们在厅里拉拉扯扯的干嘛呀？还有，你手里的钱是怎么回事？我想借给大牛。你是不是喜欢他？不是。是，我是喜欢大牛，我觉得他挺好的，我想帮他。你想气死我是不是？我给你找了那么多对象，哪一个不比他强？要钱有钱，要相貌有相貌，你怎么就选了这么一个人呢？何妈，我是在找对象，你给我找那些人，我一点都不喜欢，我就喜欢大牛。这事儿我不答应。凭什么呀？他能给你什么呀？他能给你幸福吗？你不是也说了，谈恋爱是要结婚的，你跟他结婚，你想过以后吗？谁知道以后啊？我就知道大牛挺好的，可能他现在有很多东西没有，但他也有很多东西是别人没有的。我知道大牛他人好，他是个好小伙，但是你跟他处对象就不行，我坚决不同意。何妈，不好意思，阿姨，我偷听了。其实我觉得您说的挺对的，乐乐应该找一个比我更好的。不管怎么样，希望你们过得好。打扰你们这么久了，我走了。大牛，王乐乐，你给我站住！你怎么了？这是？你妹妹居然喜欢大牛，你说你答不答应？哎，那我不是大。哎，不对，这不好，这肯定不。好不好？我自己知道。哎，妈，您别生气，您坐着，您消消气儿。你等会儿啊，我去给你把他追回来。大牛，等等我。你回去吧。如果你就这么走了，回去把那只羊扔掉。乐乐，你。乐乐，快跟我回家去，赶紧。我不回。一会儿把妈气出病了，快！你别拉着我。你给我回来，立刻，马上！我不回，原来什么事都听你的，只有我要自己做主。喂，何妈？怎么了？妈！完了，肯定心脏病犯了，赶紧走！快点，哥！我没带钥匙，快拿你钥匙。我也没带啊！怎么办呢？没事，要不我从楼下爬上去吧。 16楼你怎么爬？你不是蜘蛛侠？我可以从楼下往上爬嘛。走吧，下楼。走。师傅开门呢。开门！别动，我一下打死你！你们谁啊？你们干嘛呀？我你们楼上的，用一下你窗户。怎么这么高啊？大牛，要不你别爬了。没关系，我在村里天爬树。真来啊！来。 何妈，快！妈，
次多亏你了。阿姨，你就别说了，说的我都不好意思了。哎，看在你这回救我妈的份上，咱俩那笔账我给你打7折吧。哥5折。阿仁，啊，那算了，全免了，行了吧？嘿嘿，仁哥真大方。大牛啊，当时那么高，你不害怕呀？太急了，没来得及想。现在想想，是挺害怕的。何妈，我没说错吧？大牛他有的东西是别人没有的。你们先进屋吧，我想和大牛单独谈谈。大牛，你和乐的事儿，阿姨，我觉得您是对的。我感觉我是不对的。其实乐乐说的对，他自己的感情他自己选择比较好。那您的意思是？这里有2万块钱，你拿着。阿姨，我不能要你的钱，乐乐的钱我也不能要。没事儿，这点小钱儿我还是有的，对你来说这很重要。等你挣了钱儿再还我也不迟啊，拿着吧。我什么都别说了。哎，快进来，快大牛，快进来！刚才都进来。哎，怎么了，仁哥？哎，你们看。正所谓在家靠父母，出来靠朋友。这怎么回事啊？这个？不是大哥，今天我们在这打一道自创的牛拳，大家有钱我跟你说啊，这视频在网络上可真传开了，你可真火了。哎，我就那天随便那么一说，你看我说耍套自创的牛拳，还真这么写。你知道是谁录的吗？就那美娘。你看这不写什么牛哥耍猴拳啊，不是牛哥耍牛拳。看来你现在不叫大牛，改叫牛哥了。犀利哥就这么火起来的吧？这也能火？你别拿我开涮了，我不知道怎么回事儿。谁拿你开涮了？我跟你说啊，现在人们就喜欢你这不正常的玩意儿。哎，对，刚才电视台给我打电话了，说找你录节目。你可真火了，大牛！不行，你不能叫大牛了，你现在叫牛大。来，给小弟签个名。哎呀，别闹了！哎，是我。啊？怎么？啊？哦，哎，好嘞。哎，行，哎，你放心。怎么了，哥？王千万来电话说今天晚上要见他。喂，王。不是怎么了不？现在公司都下班了，没有人了。这样，儿子，我是你爸爸。我不是你儿子。实话实说吧，儿子，我的前妻叫曾庆梅。王总，王老板，您这是唱哪出啊？实话说，我现在是这个公司的老总，真正掌权的是我老婆，就是现在的老婆。她呢，一直特别在意我过去的婚姻，不让我和你妈联系。我今天走到这一步，也全靠着她，我不能得罪她呀。那天你们来，我就不敢相认，她有太多耳目了。所以说呀，委屈你了，儿子。委屈你们娘俩了。完了，我这都分不清哪个是真哪个是假了。儿子，这是5万块钱，你姥姥不是病了吗？先拿着给姥姥治病。我替她收着。再给我说。可是，好了，趁现在公司都下班了，你们赶紧走，别说咱们今天见过啊，好吗？赶紧走。打算什么时候回去啊？明天吧。这么着急？那你还会回来吗？会啊，在家挣不了钱，我来这挣钱。那你有什么计划吗？
我想办个牛圈培训班。既然现在这个这么火，仁哥就出主意说办这个靠谱。挺好。你冷吗？我不冷，你带吧。一人一只吧。哎呀，我不做梦了，赶紧，快走吧！快换个脸行吗？是那个啥来着？还是上次那个？来采访。还有好多警车，还有好多飞机。我从楼下爬上去吧。稀里过就这么活起来。稀里过。